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明韩食语。很多朋友在煎鱼的时候不是破皮就是粘锅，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个煎鱼不破皮不粘锅的家常做法。这个鱼买的时候老板已经帮处理干净了。首先在鱼身上各划几刀更方便入味。像这样就可以放入盘中，加适量的白醋，加入葱段和姜片，在鱼身上给它做个全身按摩，按摩的时候小心一些，不要扎到手了。不要忘了鱼肚子，同样给它按摩一下。然后撒适量的盐，把它涂抹均匀，增加底味，然后放在一旁腌制20分钟左右。再准备几个小米椒，把它切成小圆圈，切好之后装入盘中。再准备两个姜，把它切成姜片，再切丝，再把它切成小碎丁，再准备几头大蒜，把它切片，再切丝，再把它切成小碎丁。全部切好之后，把它装入小米椒的盘中。再准备一把洗干净的葱和香菜，把它们切碎，切好之后装入盘中。20分钟后将腌好的鱼用流动水冲洗干净，再把它竖起来放入盘中控干水分。要是赶时间的，可以用干净的纸巾把鱼身上的水分吸干，像这样在煎鱼的时候就不会因为有水而使油溅得到处都是。然后把锅烧至冒烟，加适量的油，再用铲子把油抹在锅底，使锅底沾满油。把油温升高，关火，使油温降下来。再把鱼放入锅中，用中小火慢煎，先不要翻动，只需要晃动锅，使鱼受热均匀。像这样煎出来的鱼就不会粘锅，不会破皮了。煎至用铲子可以轻松地把鱼推开就可以。我这个锅太重，所以只能用铲子推。锅轻的可以抬起锅晃动，鱼可以自由移动就可以。然后给它翻个面，同样把它煎至鱼可以移动就可以。把它盛出来装入盘中备用。然后锅中留少许油，把姜蒜末辣椒倒进去，翻炒出香味，再加2勺生抽，适量料酒，1大勺蚝油，1勺豆瓣酱，把它翻炒均匀，加适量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烧开。再把煎好的鱼放进去，用铲子像这样把汤汁往鱼身上浇，把它煮至汤汁变粘稠，像这样就可以啦。盛出来装入盘中，然后锅中倒入切好的葱和香菜，把它翻炒均匀，盛出来浇在鱼身上。哇，好香啊！
看着就很好吃的样子，非常有食欲。像这样一道美味的家常红烧鱼就做好了。煎鱼用这个方法，煎出来的鱼不破皮，不粘锅。看看这样做出来的鱼肉非常鲜嫩入味，配上一碗米饭真的是超级下饭。不吃辣的可以把小米椒换成红椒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吧。我是小韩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